总统他出席了台商的春酒，然后说他称对岸为中国大陆，而且还说要维持现状。您怎么看？他是不是更改了对两岸之间的态度？谢谢。主席，想请教说，现在针对国情报告，好像蓝营内部有一些分歧，有人认为要统问统答，有人认为要即问即答。请问主席怎么看？小心哦，大家小心，谢谢大家，这个小心。主席想请教说，会不会觉得说赖总统对于两岸之间有一点放软态度，好像觉得说，谢谢哈，谢谢。似乎也觉得说今年是不是想要和解，朝两岸和解的方向？小心哦，请教主席怎么看？小心后面。各位来，顺利哦！谢谢主席，新年快乐！主席刚才慢有感受到任何灵动吗？不好意思哦，小心哦，不好意思。不好意思哦，大哥小心慢一下，这样小心。后面有阶梯哦，小心后面有阶梯哦，谢谢大哥，谢谢，新年快乐。恭请主计官中国国民党主席郑丽文。副主席兼秘书长李乾隆，指南宫管理委员会主任委员高超文，率全体参礼人员上香，祈求风调雨顺，国泰民安。咱尊敬的咱中国国民党咱郑主席，以及咱中国国民党咱副主席，同时嘛是咱先社工董事长，咱李董事长，以及我们何董事长，以及咱本乡常委员，同时嘛是咱中华道教信仰组织会咱副理事长，以及咱文山区咱刘忠勋这个。咱这个里长联谊会会长，以及我们43里的各里的里长，今日在咱农历岁数85年加个吹高里，等来咱凌霄宝殿向着阳上帝来祝寿的各位先生、各位女士、各位先生，大家熬早，大家好。好。首先代表着这样中管理委员会来热烈欢迎咱李主席加咱李董事长以及各位贵宾等来到志阳山，我甲大家报告。今年是咱正月初9日，嘛是咱玉皇上帝的这个圣诞。大家同时踮咧遮的心就是祈求咱的国家会当风调雨顺、国泰民安，两岸会当和平，世界会当和平。同时，大家所期所愿拢会当达成。我甲大家报告，咱志阳山是先祖祖的这个道场，今年进入第137年。吕祖是唐德宗贞元14年，西元798年。唐代中国人是儒家思想，唐朝是护法圣灵，当时儒祖成道是以道来成道，所以志阳山弘道是依照咱儒祖的理念，儒释道三教同体，性命之理，门户大开，任君择选。所以吕祖的一个包容性，也给我们若干的一个启示。同时咱在指南宫有6个发展主轴：宗教、教育、慈善。文化艺术、自然生态，所以137年来，以整个文山区来讲，这个位置
就是咱先做红豆的这个所在。所以今天我不敢多言，但是我们以就是讲为道者啦，这个为道者，陶师店大家的一个共同勉励啊，陶师店我们这个理念高，眼光远，胸怀宽，手法细。同时，我们为道者的目标啊，承天命，继道统，立人伦，传世文。所以在今天在我们1年的一个开始啊，也祝福我们郑主席以及咱中国国民党在你领导下全员大家能够团结，同时为国家为社会来奋斗来努力。在此，我们恭请咱郑主席来帮我们讲话，我们给他热烈鼓掌，好不好？好，恭请中国国民党主席郑丽文致辞。感谢咱指南宫的理事长，现场高理事长、何董事长，咱副主席中常委，以及在座我看到所有咱文山区的里长联谊会的会长，还有所有的好朋友们，今天来参加天公星参拜法会的各位好朋友，大家早安。早。今天非常的荣幸，过去呢，我也曾经陪伴当时的马主席来到指南宫参拜。今天这样子的一个重要的日子，也希望借着在指南宫的参拜，能够祈求，其实大家的心愿拢是同款的，一定爱风调雨顺，国泰民安。希望新的一年，伫台湾，咱大家每一个人拢会当心平气和，都能够和气致祥，把台湾咱过去所有的善良、正派、正义感、朴实、努力、打拼的精神，重新的拾回。相信台湾伫咱所有的人的团结之下，咱这个爱台湾的心，希望台湾和平，希望台湾平安，大家拢有这个共同的愿望，在咱共同的努力之下，一定会当达成。嘛，希望中国国民党在大家的这款的期待之下，袂辜负大家的期望，咱一定继续在咱所有执政的县市，会当认真打拼做代志，替咱所有的县民、市民做好代志。继续来为咱大家服务，所以伫遮最后，嘛祝每一个人平平安安、健健康康，平安就是福，万事如意。新的一年马上幸福，谢谢大家，谢谢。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